每次我家做这个大菜蟒，一口气都能炫好几个，料超级足。粉条碎加开水浸泡，再加点老抽拌一拌，韭菜里加点油拌拌，不容易出汤。加上炒过的胡萝卜、鸡蛋、粉条碎。调味也很简单，加点盐、花椒粉、蚝油，一点虾皮就行。这个馅料看着简单，特别香。面饼的配方在屏幕上，擀得越薄越好，厚厚的加一层馅儿卷起来，两边捏紧向中间推，就会得到一个大号的毛毛虫。水开上气儿，蒸上15分钟，大菜蟒就做好了。吃的时候煎一下更香。